老纪邻居的频道。在上期节目呢，给各位小伙伴分享过我们自己搭建一个自建域名邮箱，并且呢，通过我们一个手动脚本自动注册我们一个 OpenAI 的一个账号。那么今天呢，再给各位小伙伴分享一下我们如何去免费的注册，通过我们前面这次教程呢搭建好的我们这个自建的域名邮箱，我们来搭建申请我们自己的一个 ChatGPT 的一个 business 这种账号。那么相对于我们前面通过这种方式注册这种纯免费这种账号呢，那我们通过 ChatGPT business 这种账号呢，它拥有更高的额度，并且呢，我们每一个人创建的账号呢，都可以再邀请4个人加上自己1个人总共是5个人。那么相当于说呢，我们申请一次，我们就拥有了5倍的 ChatGPT 的 business 这么套餐的容量。那么对于一个我们正常人来说呢，是完全是够用了。那么首先这里呢，就给大家讲解一下，那什么叫做 ChatGPT business。我们进入到这个界面，看到我当前呢已经是当前的套餐了。那么 ChatGPT 呢 business 呢，它是一个 ChatGPT 的一个专业的一个 AI 团队的一个套餐。这个套餐呢，它现在有一个就是一直以来呢，它是有一个活动，那么就是新注册的用户、新用户、完全的新用户，那么都可以首月0元免费的体验，并且呢，可以最多呢加4个的我们的一个槽位，也就是加你自己要占1个，那么再加4个，那么等于说5个人，那么相当于加起来呢是相当不错的。而且我们可以看到 ChatGPT Business 它有些哪些呢？比如说 GPT-5消息的无限畅用，对吧？可以生成图像、视频，还有幻灯片。并且呢，我们还可以保障自己的隐私、共享或者说项目或者说自定义的一个 GPT 账号，还可以呢进行转录。其实光就第2个就可以了，就是 GPT-5的消息无限常用。这个呢，给大家看一下，我这个呢是导入了我这里挂了3个 business 的账号，给大家刷新一下。我们其实可以看到，我们通过 CPA 搭建好的一个 CPA 之后呢，我们直接可以通过我们一个 CPA 把我们账号挂载。可以看到这个呢，我们可以看到我们的一个 ChatGPT 的Teams 就是我们的一个 business 的账号。我们看它有个5小时额度，还有周额度它会有存在一个周额度和一个5小时额度。但是基本来说，对于个人来说它是完全的够用了5个小时呢，它会刷新1次额度。然后呢，每周呢，它有一个总的额度，所以说呢，基本来说是够大家小伙伴去使用了，非常方便。而且呢，我们可以通过 CPA 呢挂载起来，我们就可以在其他地方、任何地方都可以使用了。当然呢，如果说你想使用我们一个Code-X这种的 AI 工具呢，也是支持的。我们直接通过你的一个ChatGPT 的账号直接登录就可以了。那么前提呢，就是大家呢要参考我前期的这些教程。那么首先呢，自己申请一个域名邮箱搭建好一个域名邮箱就可以了。那么我们通过域名邮箱呢，我们就可以创建出无数个我们的新的账号。那么这个账号在期到期呢，那我们就废弃掉。那么我们下个月再去申请。那么其实来说申请2个账号就可以了。那么申请这个账号之前有2个先决条件第一个呢，我们需要去一个你有一个干净的本地的一个 IP， 然后呢，通过我们一个 Chrome 或者说是 Ender 这种浏览器呢，通过无痕的模式呢进行注册然后呢，还要有一个银行卡用于支付。那么这个呢有2种条件，如果说你自己有银行卡，那你是可以进行添加的，但是呢你要记得后面取消。那么第2种如果没有的话，我们可以去闲鱼等等去支付购买这种次型的银行卡，那么也是非常便宜的这完全对你来说注册一个的时间成本来说完全是划算的好，那么下面呢就开始我们的一个教程。首先呢，大家要打开我们的一个无痕模式比如说谷歌浏览器呢，我们直接点击这里打开无痕窗口，然后呢，我们输入 ChatGPT 的官网ChatGPT.openai.com。好，进来之后呢，我们需要干什么？我们点击免费注册。好，免费注册，这时候呢，我们要选择邮箱，对吧？然后邮箱呢，就选择是你自己的一个域名邮箱。好，大家可以看到我的域名邮箱呢是我的一个就是搞基零距离.155.net。那么前面呢，我直接复制这个邮箱的全称，对不对？那么其实前面的邮箱名呢，我们可以，因为我们通过域名邮箱呢，我们都会转发到自己的实际收箱地址。那么前面我们可以随便写，比如说我们记3个 G 3个 H， 那么都是可以的，随便我可以用无限个。那关于如何配置呢，大家就要看我上期教程了，到时候呢我会贴在我的视频下方。好，那么这个呢，我们直接复制好，我们点击继续。
好，点击继续之后呢，我们需要设置一个自己的密码。那这时候呢，我们自己进行一个设置一个密码。这个密码呢，你前期呢是要记住的啊。好，我们看到这密码输入完毕了，我们选择继续。它这个时候呢会给你邮箱发送一个验证码。那这个时候呢，由于我们搭建好的我们域名邮箱，我们都是可以收到的。我这里呢883452，好，点继续。好，全名呢，这个你实际你自己去定就可以了，比如 HH 啊，都是可以的。然后生日呢是19是吧？随便搞啊，84年都是可以的啊，无所谓，这个随便填，但是不要填的太年轻了啊。我们点继续。好，这个时候呢，我们这个界面呢不用去关闭啊，我们点跳过。好，点跳过。No， 好，我们等前面的跳过吧。好，点跳过 ，OK， 继续。好，开始。好，这个时候呢，我们先不用关它这个的界面啊，不用关。好，那么这时候呢，我们点击打开一个 tab， 我要复制我在我这个的给大家演示的这个，大家可以看到我这个呢有一个地址，大家呢复制这个地址。好，这时候呢，我们再粘贴这个地址，就是刚才我们申请邮箱的时候的地址。好，回车之后呢，大家稍微等一会儿 ，OK， 哎，可以看到没有？这个时候呢，就出现了我们的一个business 的一个套餐的0元的这么个特定优惠。那么这时候呢，我们直接可以看到没有，免费的ChatGPT 5消息呢无限畅用，对吧？我们点击领取免费试用。它这时候呢会有个套餐的一个后台的一个生成，我们只需要稍等一下。好，OK。这个时候呢，就出来到我们一个核心的一个绑卡流程。大家看到，它默认呢给你按照最高的5个用户的额度来进行扣的。但是呢，我们可以看到免费直接扣150刀的额度，那么只需要0元。那么这个时候呢，我们就需要去一个卡。这个卡呢，如果说你自己有PayPal 或其他方式，你可以选一些欧洲的国家，就是德国呀等等其他国家。那么没有的话，我们就推荐呢通过某鱼等等可以去购买自己的一个一次性卡。那么你在某鱼购买之后的卡呢，它大概可以发给你这样一个信息比如说呢你的卡号、你的有效期你的 CV， 还有开卡时间不用管，然后地区、姓名、街道、城市、州、邮编国家，这些呢大家一定要认真填写，千万不要填错了。如果填错了呢，就会导致你没办法成功。这里呢大家可以看到前面的地址是完全对应的，对吧？比如说呢账单的一个全名，那么全名呢你就填这里的复制。比如商家发给你的全名姓名呢，你就复制这个完整的姓名，对不对？然后呢，还会有个什么？还会有一个我们的一个街道街道完了之后呢，我们可以有城市这些东西全名，对不对？然后美国，然后地址完整的一个地址、卡号呀等等这些信息有什么填什么，邮编的都给你完完整整的。然后包括了一个卡号的有效期，还有我们的 CVV 的时间我们都是可以正常的填上去的。那么填上去之后呢，我们就可以正成一个订阅了。好，当你这里呢支付成功之后呢，你就会开通你的一个 business 的一个账号。那么进到之后呢，你就可以看到这里下面有个邀请团队那么如果说你想添加谁呢，你直接使用你注册购买那个账号，这里呢点击添加团队成员，然后呢这里输入他的邮件就可以进行添加了。那么这个时候呢，你也可以去创建无数个，比如说再创建4个我们的临时邮箱拉你自己账号进来，那么你就有5个这么的一个 business 账号，那么相当于额度完全是翻篇的就可以了。那么我们再通过 CPE 里面导入，怎么导入呢？我们点击 Auto 认证。我们点击 Auto 认证之后呢，这里有一个 Codex 的 Auto 认证，那么我们直接点击这里的登录就可以了。登录完毕之后呢，点击登录之后呢，会给你一个登录链接地址，我们直接复制回车，那么使用你当前的ChatGPT 账号就可以登录了。登录完毕之后，我们就可以再配合这里呢看到你自己的一个授权的账号了，就可以无限的爽用了非常非常的一个方便。好，今天呢就有个小伙伴简单分享一下我们一个ChatGPT 的一个 Teams 的一个团队账号通过我们一个自己搭建的这么一个临时邮箱无限注册这么一个教程。如果大家有什么疑问呢，欢迎在视频下方给我留言，谢谢。